现在养货车的看有，发动机上面有个小零件，你一不注意，家庭条件不好嘞，一家我都回到解放前啊！来，过来看看吧，你拉缸了？这家庭条件不好嘞，就是雪上加霜。这哪一年都经常遇到这种情况，加热滤网，应该提前检查。看没有？罪魁祸首啊！我靠！我们的 GDP 每年都有这个进气格栅给我们创造不少啊！看吧，它进气格栅一旦断了，这个片儿就会进入发动机内部，就会导致拉缸啊！罪魁祸首一定要注意一下。打油完了，给人打不着火，这几个家伙，看还不着，看，咋回事？上轨压不？啊，就打不着，给人打启动液了，看。啊，车是打着了，但是驾驶员不愿意啊。驾驶员说你打启动液了，他万一上瘾呢？到冬天的时候再打车打不着火时候，我可来找你啊！我说冬天的不好着火，你随时找我。这么好说歹说，终于给他说通了。